好的，主播，哈马斯组织管理的加萨卫生部表示，以色列军方周六拂晓攻击联合国设在贾巴利亚难民营的学校避难所，而另一起攻击则击中难民营另外一栋建筑物，造成当地同一个家族里的30多人罹难。以色列军方目前还没针对此事发表评论，但巴勒斯坦自治政府主席阿巴斯已经先对美国总统拜登喊话，要求他立刻协助停火。أدعوكم بكل صفاتكم الرسمية والإنسانية بأن توقفوا هذه الكارثة الإنسانية بل هذه الإبادة الجماعية بحق أبناء شعبنا الأبرياء。但美国中东事务主要顾问表示，只要人质获释，就会暂时休战，马上增加人道救援。这名顾问也补充说，拜登和卡达国王塔米姆表达要哈马斯立刻释放人质是十分迫切且必要的。另外，拜登在《华盛顿邮报》上发布最新评论，表示以哈战争过后，加萨和约旦河西岸最终应该由重整过后的巴勒斯坦自治政府接管，努力实现两国方案。拜登强调，美国一直和以色列重申，必须停止对西岸巴勒斯坦人的极端主义暴力行为，也表示美国将会对攻击约旦河西岸平民的极端分子实施签证禁令。以上是目前最新消息，现场交还给主播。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